哦狙击班，童话里做英雄。哦狙击班，热血心中流动。哦狙击班，一切掌握手中，让世界更美好，坚持就一定成功。要小看大肚腩，说到勇敢，说到机灵，他是一级棒。喂喂喂，别在他面前逞强，所有左耳分子一旦见到他，闪一旁。而他很简单，他最爱吃冰激凌、棒棒糖。朋友不管遇到什么困难，有他助手下就不用烦。哦，狙击棒，童话里做英雄。哦，狙击棒，热血心中流动。哦，狙击棒，一切掌握手中，让世界更美好，坚持就一定成功。呱呱，言出必行。没想到躲在井里睡觉还能被金球砸到，真是太幸运了。我的金球。大胡子，不要抢我的金球，不要抢我的金球，还给我。不吃你就不错了，还敢跟我要金球。乖女儿怎么哭了？大灰狼把我的金球抢走了，你快帮我抢回来呀！大灰狼，大灰狼，我以黄金国国王的身份命令你，快把金球还给贝奇公主。哎呦，爸爸，大灰狼根本就不听你的命令。这只大灰狼肯定是聋子啊。我不管我不管，你快把金球帮我找回来。好好好，爸爸给你想办法。谢谢爸爸。士兵士兵士兵。国王殿下有何吩咐？公主的金球被井里的大灰狼抢走了，你快去把金球抢回来。是。你是说井里的大灰狼？难道你害怕了吗？你可是黄金国最忠实的士兵，赶快勇敢地跳下去吧。国王殿下，我先去马戏团当20年的驯兽师，再回来抢金球嘛。可恶，这家伙竟然敢当逃兵。爸爸，难道王国里一个勇敢的人都没有吗？乖女儿别着急，我一定给你找个真正的勇士，帮你把金球抢回来。各位国民请注意，各位国民请注意，
我以黄金国国王的名义征召一名可以打败大灰狼的勇士，不论年龄与相貌，只要能从大灰狼手里夺回金球，就会得到丰厚的奖赏。各位勇士，快来报名吧，快来报名吧。各位国民请注意，各位国民请注意，征召一位可以打败大灰狼的勇士，各位勇士快来报名吧，各位勇士快来报名吧。各位国民请注意，各位国民请注意，我以黄金国国王的名义征召一位可以打败大灰狼的勇士。哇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？国王殿下，我是一名勇士，我可以把金球夺回来。勇士？你是勇士？勇士，如果你能把金球给我带回来，我就送你很多漂亮的衣服和各种华丽的珠宝，甚至可以把爸爸的王冠送给你。尊敬的公主，我不需要漂亮的衣服，也不需要华丽的珠宝。如果你真想感谢我，那就请你做我的好朋友吧。没问题，只要你能把金球带回来，你的一切要求我都会答应的。好，一言为定。青蛙怎么还不上来？是不是被大灰狼给吃了？我的金球！快跑！可恶！快把金球还给我！站住！站住！你给我站住！你给我站住！爸爸，金球！老家伙，你别动！老家伙，别动！老家伙，你给我站住！国王殿下，快把金球扔给我！你们两个给我站住！你给我站住！站住！快把金球给我吧！好机会！看这！哎呀，我的金球回来啦！小青蛙真厉害呀！公主过奖了，我的金球回来了。我们已经是好朋友了，一起玩吧。哼，谁会和你这只臭青蛙做朋友？我才不和你玩呢。爸爸，我们回城堡去。好，我们走。下课前，我要宣布一个好消息。
是不是要放假了？不是，难道是要开除金鸡豹？超人强，别诅咒我好不好？除了开除你，我真想不出来还有什么好消息。是不是咪咕老师要请大家吃甜筒啊？我要说的好消息是，从今天开始，黄金国的贝奇公主就要来我们学院上课了。公主？黄金国？这个公主一定很有钱的。咪咕老师，那就让贝奇公主到我们班来上课吧。校长本来也是想让贝奇公主来我们班的，可是班里没有空位置了，所以只好把她安排到隔壁班了。把我们班同学调走一个，不就有空位了吗？比如，你变成胡萝卜吗？比如把大太转到隔壁班。哦，为什么要把我转走啊？因为你除了有点傻气以外，没有一点优点。就连专属道具都是全班最小的，你根本就不配在我们优等班里上课啊。波比，你不应该歧视同学，所有班级都是一样的，没有高低之分。班纳说得很对，班级都是一样的，所以咪咕老师，我要申请转到隔壁班。老大，你干嘛要转班呢？笨蛋，我到了隔壁班就可以和公主一个班了吗？老大真聪明，那我也转班吧。不行，你要留在这里给鸡鸡报捣乱，不能让他这个班长当得太顺心了。老大，你一定要经常回来看我呀。再说吧。既然超人强同学主动提出申请，那我就满足你的要求，跟我来。菲菲，我们也转班级吧。要转你自己转吧，我才不转，我只是随便说说而已，我怎么可能舍得离开这个班呢？这位是贝奇公主，今后就在我们班上课，大家欢迎。欢迎。咪咕老师，你不是说把贝奇公主安排在隔壁班了吗？怎么又过来了呢？超人强主动转到隔壁班，正好让贝奇公主坐到超人强原来的位置上。咪咕老师果然高啊。为了庆祝第一天上学，我决定今晚请大家吃大餐。咪咕老师，我不换班级了。你说换就换，说不换就不换，你以为学校是你家开的呀？老大太可怜了。辽阔的森林，落下一片雨，传来的声音淅淅沥沥，是雨点在拥抱消息，思念的旋律，不言不语。天上的浮云，晨风和星星，倾听小草慢慢钻出大地，绿色的旋律，我的声音在歌唱。 I'd like to sing this song. Hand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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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and
Christmas tree， 春夏秋冬四季为我欢心意，夕阳和流星伴我心，繁华的街景，热闹的人群，往来的身影突然停息，倾听春风